大家好，我是哈哈。现在我们正在东南亚老挝。今天是我跟沙达要出发去滑盘探亲的日子。昨天呢，已经把飞机票买好了，下午1点多了，这会儿时间已经是10点了。我们还在收东西呢，考虑很多东西带或者不带啊，尽量少带点东西啊。我带一个行李箱，沙达你带一个手提包就可以了。到时候我帮你提着。好。不要太重。等会儿我们就出发了。我就带了一个外套，应该也不会太冷啊。我记得去年也是11月份，我们从滑盘离开的，就是晚上有点凉。最冷的话就是在那个滑盘城市的。对。在外公家也没有那么冷。对，外公家那边是靠近越南边境，老挝这边天气预报查询的话也查不到啊。它不像我们国内哪个城市都能查到的，哪个县。传感器带着，这个很重要，别忘了什么东西了。桌子上面还有一个鸡蛋呢，这是我们早上煮的，你吃吧，是吧？好，等一下我吃，我先去看东西。行，先放你包里面。放包。在飞机上面也可以吃。把电源关掉，断掉哈，安全一些。这网约车速度真快呀，刚叫2分钟就来了，就这辆。是他刚才又忘记背他的包了。好了，我们坐车。今天是老挝塔兰节的最后一天了。刚才那边堵了好长时间，是啊，车辆好多，都是去塔兰节玩的。对，还有是刚才师傅他跟我说，今天他也必须要带他的小孩去塔兰节玩了，去玩一下。因为是今天是最后嘛，就是人也多，还有是放烟花的，带小孩去逛一逛，会非常的热闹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了飞机场了，把东西拿下来。放上面是吧？包放上面。太阳太大了哈。老挝飞机场比较小，我们是提前1个多小时来的，不用来这么早。应该各方面办手续比较快吧。我还是第一次在老挝坐老挝国内航班呢。我也是。这边就是进航站楼里面的，也不用安检，门是打开的，直接进去。看看在哪里取票。飞滑盘省桑怒市，是这里吗？1点20的，应该就是这一个。把护照拿出来，给大家讲一下，现在我们已经拿到票了。大家看一下，这票也太简易了吧，就是一张纸啊。但是过程还是非常丝滑的啊，直接把护照、身份证、证件一给他，行李托运就给我们出票了。对。哪里是上飞机的地方啊？在这里上电梯上去的。候机室。前面是国际航站楼，跟国内是连在一起的。过完安检已经进来候机室了，这里面人好多呀，找个地方先坐一下。外面停的有飞机，老挝航空的。有2个公司啊，老公。挺好的呀。看着还有时间，简单点了点吃的，给啥点的三明治。哎，怎么2个汉堡啊？不知道了，就是刚才我跟他说，要换那个汉堡是鸡肉，知道吗？他应该忘了，因为是第一次我跟他说要那个猪肉了。这样的。那行吧，没事，那点了就吃。我也付钱了。
我们的飞机好像晚点了，这会儿已经到了检票时间了，还没有通知我们过去啊。1点25起飞的，现在已经1点15分了，还没开始呢。但是我发现到了那个飞机去博修那边挺多了。博修就是老挝金三角那边啊。我们在这边等已经有3个航班飞走了。是。去那边的人多呀，我还没去过那边呢。多意思，但是我们听过。听说那边危险啊，不知道真的假的。开始排队检票了，不知道坐的是什么样的飞机。但是人挺多。是。第一次在老挝国内坐飞机，还有点小激动呢，不知道是什么样的飞机。刚才那边有大飞机，我以为往那边走呢，不是啊。应该不远吧？没有廊桥啊，走路过去。看有点大，飞机的引擎声挺吵闹的。就是这辆飞机，螺旋桨的，在我印象当中好像是第一次坐这种，应该安全没有问题吧？这边是大飞机，老挝航空，看看里面是什么样的。我没猜错的话，这辆飞机的公司应该是我们中国的品牌吧？支线客机，感觉挺拥挤的。我个子不高，但是头也是顶到上面了。找我们的座位。里面这个味道有点难闻了。我们现在已经找到座位坐下了，前后不到5分钟啊。飞机现在已经开始启动滑翔，等会儿就要起飞了。天啊，真的是人狠话不多啊！我还第一次坐飞机这么快的流程就要起飞了呢。来看一下，已经动起来了。预计航行1个小时啊。我给大家讲一下，这小飞机真的失重感太强了。是这样的。坐的升一下又降一下，升一下降一下。对。我有点想吐，说真的。而且这个机箱里面气味好难闻啊，是吧？还是没有大飞机稳呢。不要怕啊，没事儿。不是，我有一点不习惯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也是。给大家讲一下我坐这个飞机为什么害怕。在飞机滑行的时候，坐在我们后面斜角的一对母女，连安全带都没有系。飞机马上就要起飞了，妈妈抱着小孩子，看着都害怕。而且呢，我前面的有一位奶奶还是拿着手机在打电话。现在飞得不算太高啊，下面还能够看到陆地。两边空少，没有空姐给我们发可乐呢。飞机要准备降落了，都是大山，滑盘这边。刚才一升一降的，感觉想吐了。想吐了，跟坐过山车一样。这边马上就要降落了，然后前面这位奶奶又在打电话呢。我的天啊，我服了，真服了，这很关键啊！马上就要着陆了。最好不要打电话，你知道吗？很危险的这个。是我们下飞机的时候了，想打的没打。
刚才那个男的抱着小孩还要走往那边走呢，你看空乘也不管。下了。降了降了。我的妈呀，终于平安降落了，悬着的心终于放下了。外面太阳好大呀！下飞机了，脚着地的感觉真好，是吧？走路过去，这边就是航站楼了。滑板我们又来喽！看看，这对父女高兴的都跑起来了，迫不及待想回家呢。来这边取我们的行李，我已经看到了我的行李箱，浅绿色的。戏剧性的一幕出现了，我的行李箱出来了，莎莎的手提包不见了。现在这会儿，工作人员正在帮莎莎去找呢，看能不能找到吧。啥情况啊？应该是提错了。这个谁的？不知道的，我的包不见了。应该他们拿错了，他们不看票吗？肯定的。希望能找到吧。感觉这老挝坐飞机一点点都不规范啊，还正在找呢。这可不好找了，是吧？现在这位工作人员正在打电话进行协调呢，外公也打视频电话过来了，问我们到了没有，等我看看怎么处理吧。我也是第一次遇到这事儿啊，坐飞机包丢了。今天就总结4个字：惊心动魄。坐飞机也是没有任何安全意识啊，就是有乘客违规操作，空乘也不管。很好的老公，那个包里面有什么东西很重要，就是衣服。对，不知道能不能找到啊？还在这边要等一下，希望能够失而复得吧。行吧，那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了。我这会儿还有点想吐呢哈，我们找个地方先坐下来缓一缓吧。这是我带新乳的包。这里离外公家还有一点距离啊，有公共汽车，等会儿看看能不能坐吧。希望包赶紧找回来。然后这个视频呢就先到这里了，大家看完呢有任何感想的都可以在评论区里面给我们留言吧。我们下视频见，拜拜。